刘关张三人正在结拜，关羽说了句话，刘备上来就是一脚。有福同享，我喜欢孙尚香。哎呦我的妈！这个你不在乎，你儿子总在乎吧？我们把阿斗绑架了。你儿子都不在乎，那你老婆把曹操放走了，来个双重打击。玩呢？哦，那你肯定在乎名声，我要当老大，都依你。喂，这些都不在乎，那我们来点物质上的。你工资被我们输完了。工资还是太少，我们要住别墅。嚯！这刘备真是个好脾气，到底说了什么让他这么生气？